我这个自我介绍之前呢，那我就是想先请两位主持人品尝一下我这个带来的这个独门秘制的一个饮品。哎呀，很浊啊，颜色很浓稠、啊，就是两杯幸福的酒，闻、哎、到了有酒精的味道，是吗？有没有？但看起来又不像酒，怪怪的。奶茶酒，来少女、啊，好，来介绍一下这款酒。小明姐已经喝出来了，它其实就是奶茶酒，它就是黄酒和奶茶的结合。哦、对对对，和奶茶。这款饮品是我自己去制作的、哦，因为现在大家都很爱喝那种甜甜的奶茶嘛，但是我自己是很爱这种中国酒的。所以呢，我就尝试把这两者结合了一下，就做了这款黄酒奶茶。黄酒奶茶，对，我就是很喜欢这种中国酒啊。中国酒文化呀，其实一直都是源远流长的啊。大家知道那个武松打虎吧？嗯，他不是十八碗过岗还去打的那种水浒传。大家都觉得他喝十八碗酒，觉得他很厉害，对不对？但是其实武松所在的北宋时期还是以就是酿造米酒为主，度数是不会超过十度的。所以十八碗的其实十度左右的米酒呢，四到五斤嘛，折算到现在的话就是差不多六到八两的高度数白酒。就我觉得好哥应该也可以。那我跟我们现代人的酒量也差不多。对，我想问一下，你今天喝酒了吗？我今天还没喝呢。我希望我们都在一个很清醒的状态。你知道我是个什么样的人吗？就是我很少喝酒，我喜欢喝咖啡。嗯，酒是越喝越醉，但是咖啡让我非常的精神，所以我也劝你啊，就是人生无解，多喝拿铁。今天是人生得意须尽欢啊，看谁最后能夺冠。这局过后将会决定本场所有的奖品将会归属到谁。两位女士，祝你们好运，请准备。好的。答题开始。爱国主义教育基地白公馆、渣滓洞都位于重庆市的哪座山上？在重庆市的歌乐山上。经常被网友用来表达疑问的歌词，小朋友，你是否有很多问号？出自哪首歌曲？这首歌最近在抖音很火，周杰伦的《听妈妈的话》。小朋友，你是否有很多问号？医圣张仲景发明的驱寒焦耳汤，馅料使用了驱寒药材和哪种肉类啊？药材是姜，那么肉类当中驱寒的，在这两个当中选择羊肉，因为冬天大家都喜欢吃羊肉暖身。嗯，《礼记》中曾记载一道叫做春酒配卵的美食，那么这里的酒指的是什么？卵嘛，我们平时古文当中有翻译成鸡蛋的意思。酒配卵，我会想到是韭菜炒鸡蛋这道菜，所以答案是韭菜。哎呀，好险呐！2020年世博会将在哪个中东城市举办？这都是我们非常关注的，会在迪拜举办。出于扶梯运行的安全考虑，一般来说，其扶手的行进速度与电梯本身相比，哪个更快一些？快一些，扶手更快一些。好，同学们也要恭喜周老师为本场冠军。